这次视频的内容，我对比了小说和编年史。我认为编年史的叙事过于扁平化，让整个故事缺了一些史诗感，所以我将小说和编年史的内容进行了一定程度的结合。在之前的视频中介绍过，小说和编年史的设定存在一些差别，我在不违背编年史的同时加入小说情节，这种方式算是一个新尝试。在视频中，我会明确标记出是编年史或是小说里的内容。在上期视频的结尾，马法里奥来到月光领地，向半神塞纳留斯求援，塞纳留斯同意集结荒野之神共同对抗燃烧军团。在反抗军这边，拉文凯斯作为反抗军的首领，身为精灵贵族的拉文凯斯家族拥有一座坚固的城堡，而他就据守在这座黑鸦堡中。黑鸦堡位于瓦拉沙尔，是一座依山而建的坚固城堡。当燃烧军团屠杀艾泽拉斯万物时，许多精灵难民都涌入到黑鸦堡中寻求庇护。然而黑鸦堡虽然坚固，但是却无法容纳数量众多的难民和军队。这里需要提到一位人物，他名叫加洛德·影哥。熟悉的朋友看到影哥这个姓氏，应该知道这个姓氏不简单。而他的姐姐马维·影哥则是艾卢恩姐妹会中的一个资深成员。加洛德·影哥原是苏拉玛的一个治安小官，后来他加入反抗军中，他尽职尽责的作风给拉文凯斯留下了很深的印象，于是他决定对加洛德施予重任，即保护军中的施法者，也就是马法里奥和伊利丹等人。随着恶魔大军的不断进攻，拉文凯斯决定从黑鸦堡撤退，于是反抗军带着难民一边抵御燃烧军团的大军，一边向海加尔山方向撤退。当军队退至海加尔山时，他们意识到背后就是神圣的海加尔山了，也不能再退，决定就地发起一次绝地反攻。在之前的几次交战中，反抗军发现恶魔看似胡乱无章的战斗，实际上都非常有策略性，常常打得反抗军毫无招架之力。而这次反抗军所采取的策略就是没有策略，反抗军中的法师各自施展所擅长的法术。没想到这次反攻竟起到了意想不到的效果，恶魔们死伤惨重。这突如其来的胜利使得精灵们心中重燃了希望之光。拉文凯斯在取得胜利后选择在此地休整军队，泰兰德在军中行女祭司之职，他和他的姐妹们尽可能地为军队和百姓展开救助。在过程中，他救助了一个名叫山蒂斯·雨夜的孤儿。玩过游戏的人对他的名字应该会很熟悉，这是一位很有名的暗夜精灵英雄，不过现在他还是一个孩子。泰兰德还从伤员的口中得知，在附近的森林中有地狱犬出没，这意味着犬神哈卡也有可能在这附近。原来犬神哈卡此行的目的正是前来刺杀马法里奥的，他赶紧前往林地中寻找马法里奥。等他赶到时，犬神正与马法里奥进行交战，他立刻加入到战局中。马法里奥与泰兰德两人相互掩护，画面上颇有一些杨过与小龙女对阵金轮法王的姿态，二人的感情与羁绊也是在这时进一步加深的。最终犬神哈卡死于马法里奥的法术之下。再后来，正当塞纳留斯集结荒野之神时，马法里奥同时也向伟大的巨龙军团求援。此处其实有一个伏笔，关联到上古之战的穿越者，这里按下不表。马法里奥求援巨龙的行动违抗了拉文凯斯的命令，虽然拉文凯斯之前安排加洛德保护施法者，加洛德没能阻止马法里奥的离开，但拉文凯斯还是不忍责备加洛德。马法里奥来到巨龙的领地，请求这些勇猛的巨龙共同守卫艾泽拉斯。在卡利姆多北部的龙眠神殿中，生命复试者阿莱克斯塔萨带领巨龙军团齐聚于此，唯独青铜龙首领诺兹多姆缺席。因为诺兹多姆身为时光守护者，经常出没于时间流中，神龙见首不见尾。尽管诺兹多姆缺席，但青铜龙还是派出了军团的代表。巨龙们正在商讨如何抵挡燃烧军团的入侵。经过长时间的讨论，大地守护者奈萨里奥提出了一个方案。他声称自己设计了一件神器，只需要大家牺牲自己的一部分力量，将其灌注进这件神器中，那么这件神器就拥有了能将燃烧军团赶出艾泽拉斯的能力。众巨龙也如奈萨里奥所说般，将自己的力量注入到神器中，而这件神器被奈萨里奥命名为巨龙之魂。然而其他巨龙怎么都想不到，奈萨里奥实际上已经被上古之神的地狱给腐化了。数千年以来，上古之神的邪恶力量一直潜伏并腐蚀着牢笼四周的大地。他身为大地守护者，亲近大地的天性使得他尤其容易被这股邪恶力量所影响。黑暗慢慢腐蚀着这位伟大的守护巨龙，在古神地狱的痛苦与疯狂的驱使下，他创造出了巨龙之魂。这件神器后来被赋予了一个更为恰当的名字——恶魔之魂。在新艾萨利的宫殿中，
女王正在询问卫队长瓦罗森，为何清洗反抗军的任务进展如此缓慢。瓦罗森向女王解释道，是因为马法里奥一行人的干扰。女王从中看清了形势，指出反抗军首领拉翁凯斯才是最主要的原因。于是女王下令先处理掉他，一旦铲除了拉翁凯斯，反抗军将乱作一团。在反抗军这边，艾卢恩姐妹会的大祭司战死，他临死前将大祭司的位置传给了泰兰德，这是因为泰兰德在这场战斗中，艾卢恩的神迹屡屡在泰兰德的虔诚祈求之下显灵，于是他成为了姐妹会中新任的大祭司。随后军队一路高歌猛进，一度将燃烧军团的恶魔大军逼退至新艾萨利附近。当反抗军攻上一座山头时，埋伏在此处的恶魔蜂拥而出，将反抗军团团围住。实际上在燃烧军团的指挥官阿克蒙德的部署下，恶魔早已遍布卡利姆多各处，而其他种族如牛头人、巨魔等也已经与燃烧军团开始交战。之前吸引反抗军来到山头的是一支诱敌部队，当他们发现被埋伏时，涌出那些才是恶魔们集结的主力部队。正当反抗军遭到埋伏奋力反抗时，巨龙军团带着神器巨龙之魂降临战场。奈萨里奥在战场上空释放出了蕴藏在神器中的全部力量，重创燃烧军团。萨格拉斯在扭曲虚空中也惊讶于此物的力量。正当反抗军为即将到来的胜利欢呼时，奈萨里奥突然将巨龙之魂对准了自己的盟友暗夜精灵。其他的巨龙同伴红龙与蓝龙首领都立刻意识到必须将奈萨里奥手中的神器卸除掉，否则后果将不堪设想。巨龙在各种尝试下都无济于事，马里苟斯更是想要直接使用法术摧毁这些神器，但此举却使得奈萨里奥更为疯狂与愤怒，心想，你竟然想要毁掉我辛辛苦苦造出来的神器。只见奈萨里奥使用巨龙之魂对准了蓝龙军团，马里苟斯十分勉强地接下了这一击，但因此身受重伤。但这一击却使得在场的蓝龙军团几乎全灭，其余的巨龙虽然想要出手阻止，但碍于巨龙之魂的强大力量，最后纷纷被迫撤退。反抗军面对这突如其来的背叛，感到被水淹没，不知所措。正当奈萨里奥狂笑着使用神器时，巨龙之魂那不可思议的能量同时撕裂了他的身体，一股如同火山爆发般喷薄愈发的原始之力吞噬了他的灵魂。他周身的鳞片上也出现了许多炙烧的裂纹，更有白热的烈焰与岩浆自体内向外喷薄而出。在一声愤怒的咆哮过后，奈萨里奥才终于撤离了战场，消失在天空之中。奈萨里奥的背叛虽然是很短时间内发生的事，但却对艾泽拉斯造成了永久的改变。他仅凭一己之力粉碎了巨龙军团的合力进攻，使其难以再现往日的雄风，而蓝龙军团的首领马里苟斯更是身心都受到了巨大的打击。从前马里苟斯将奈萨里奥视为兄长，加拉克隆一战使得两者关系更进一步，而如今蓝龙军团的全军覆没与兄长的背叛，使得马里苟斯因悲伤而陷入了疯狂。这就是为什么在后来的游戏中，我们玩家见到马里苟斯时，他呈现出的是一副疯疯癫癫的样子。从这时起，奈萨里奥不再被人们称为大地守护者，而被称作死亡之翼。他的背叛使得整个黑龙军团因此受到永久的诅咒，更受到其他巨龙军团的猎杀，因此只得在恐惧中避世隐居。在巨龙军团纷纷退场之后，反抗军与恶魔们仍在战场上厮杀。这时的拉文凯斯已经率领军队回到了自己的大本营黑鸦堡。下面就是游戏中黑鸦堡场景战役中所表现的剧情了。在伊利丹对抗恶魔的战斗中，他为了追求对抗恶魔的力量，不惜牺牲自己的部下，抽取了他们的生命，这使得伊利丹获得了从未拥有的力量。在战役的最后阶段，拉文凯斯与加洛德等人合兵一处，拉文凯斯更是亲眼见证自己曾经最信任的伊利丹一次性杀死了所有的月之守卫，最终获得力量，他将一个强大的工程地狱火干掉了。虽然取得了胜利，但他牺牲队友的做法招致拉文凯斯等人的愤怒。伊利丹认为，如果不是自己果断做出抉择，黑鸦堡中所有的人都会被恶魔大军杀掉。伊利丹还愤怒地说道，你们又付出了什么，牺牲了什么。之后拉文凯斯解除了伊利丹的职位，从此伊利丹退出了反抗军。在之后的战斗中，拉文凯斯率领反抗军英勇作战，他身先士卒的行动鼓舞着士兵们的斗志，但他却没有察觉危险正在向他逼近。在一次战斗中，他身边聚集了过多的士兵，忽然一把匕首插在了拉文凯斯的后颈，加洛德尹哥发现并杀掉了暗杀者，
而这名暗杀者在临死前大喊道：艾萨拉万岁，这正是女王派来的刺客。由于拉文凯斯的牺牲，一时间群龙无首，反抗军只得另外选出指挥官。他们选出了新的指挥官迪斯戴尔星眼，由他接替拉文凯斯的位置。星眼也是一位精灵贵族，他无论是在指挥能力和策略上都不能与拉文凯斯相提并论。而选择他当指挥官的原因，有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他的贵族身份。而伊利丹在离开了反抗军后，开始回想起从前的经历。他从小就生活在哥哥的阴影之下，虽然他们两兄弟都拜塞纳留斯为师，伊利丹却缺乏驾驭德鲁伊之道所需要的耐心，他更爱钻研奥数魔法。从战争开始，伊利丹在狂热决心的驱使之下，发誓要凌驾于兄长，成为族人们的英雄。然而战场上马法里奥的功绩斐然，使得伊利丹显得黯淡无光。更致命的是，他不管如何使尽浑身解数，也未能赢得泰兰德与风的芳心。前面提到马法里奥和泰兰德战胜犬神后，伊利丹曾鼓足勇气向泰兰德表白，他选择此时表白更多的是担心泰兰德的安危，希望泰兰德能和自己在一起。但表白却遭到了这位女祭司的拒绝，他觉得一定是泰兰德要选择自己的哥哥作为伴侣。情场战场两失意的他，决定斩断自己与马法里奥的联系，从此踏上一条不归路。邪恶的念头接踵而至，折磨着伊利丹。伊利丹万万没有想到，自己的这些念头其实都是萨维斯在暗中作怪。这个萨特在不动声色地扭曲着他的思想，是他将伊利丹逼向了绝望的边缘。在战场的另一侧，马法里奥遭遇了一群萨特及其首领萨维斯。萨维斯一出场便控制住了马法里奥和泰兰德，他对马法里奥满怀仇恨。对于萨维斯来说，要向马法里奥复仇的最好办法就是伤害其至亲至爱的人。在萨维斯的低语影响了伊利丹内心的黑暗后，接下来他想要的就是伤害泰兰德，说着便想要将泰兰德带走。这时一直潜伏在一旁的山蒂斯雨月向萨维斯射出了一箭，正好打在萨维斯的手臂之上。萨维斯在震惊之余，马法里奥猛地挣脱了萨维斯的束缚，并用插在萨维斯身上的剑士法，强大的自然法术使得剑士成长为了一棵长满流结的橡树。这棵树不断吸取着萨维斯的生命能量，最终制服了萨维斯。然而萨维斯对世界的影响并未根除，时至今日，我们在世界各处还能见到萨特，他们使用强大的魔法污染着大自然。最关键的是，泰兰德还是被其他萨特给带走了，这让马法里奥痛苦不已。他的痛苦与绝望引发了他的潜力，继而引发了一场山洪。这场山洪持续了数日，将战场上的精灵与恶魔都冲散了。